地。当时他四月三十号，四五年四月三十号，据说在他的总理府地下室自杀。然后后来这个总理府被炸毁了，没有了。然后他们说。光的路都不是很远，所以等一下又得下车哈。不过我们刚才走的这几个点，国会大楼、勃兰登堡城门，还有这个地方犹太人纪念地，其实都是就是比较重点的，也是最中心地区的一些景点哈。那我们都看过了，经过的是一个新区域，围墙拆了以后，在这里建成的新的建筑叫波茨坦广场，有没有看到？都是90年后建的哈，其实这种重建东德还没完成，很多蓝色红色的管道有没有发现，搭到很高，就高处的就是修路啊建房子，就是工程的时候临时搭的，那时候那个水涌出来怎么办，他不可能让它随意流到路上，所以他就把它 OK 哈。等一下有地图再告诉各位，先马上看左面是柏林州的政府，有看到柏林旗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我们的右前方就是其中的一道围墙，有没有看到？不高，哈，也不厚，然后再转过来，然后我们的右面有看到空一个路牌，也是当年留下来 ，You are leaving the American sector， 就是往前就离开美国区，前方的路。就是过去苏联区，现在苏联区变成了民店街。